啊，你们两个要先商量要从哪一段开始吗？哪一开吗？他说：“妹妹，你不要失忆了，快点想起来。”要从还是这个一姐姐姐带一下，然后我们就会唱了，对不对？花一开就像爱吧，风一吹就奔跑吧。妹妹，你不可以只是傻笑啊，姐姐，我唱不下去了呀。这两位的这个妹妹呢，哈，一上台的时候就整个就这样呆住了，然后呢就没有听太多这个音程，然后姐姐呢就一直在旁边，这个跟妹妹一直说，一直说，一直说。哎，两位沟通好了吗？可以了吗？要唱好不好？来唱，好，知道你只会唱。哥哥爸爸真，我们刚刚在台下明明唱的好大声哦，有没有？完了，连油都不会讲，不行不行，我们还是让他们下去休息哦。姐姐要不要唱？姐姐你唱，妹妹就会跟着唱了，对不对？来，姐姐一先唱。她真的呆住了。哦，好，来，我带你们下去。那我们不要为难他们好了。不过我可以证明了，他们真的会唱了，好不好？因为刚刚呢，在台下的时候，姐妹俩明明是唱得很好的。是啊，是啊。一到台上的时候，突然整个呢就。尤其看到这么多的人，所以大家就知道了，有时候站在台上的话还真的不是一件简单的事，对不对？那段时期好像对我来说已经过去了。尤其呢，最喜欢的依晨又在面前，突然之间呢，这个歌词就给他忘了，就想不起来了。对，但是我不会忘词，因为我很好的那个大字报团，所以谢谢。对，我今天有准备了，对，不过今天。